My husband might never forget the days he fell in love with his old flame. Old flame 旧情人说过了哈，我的老公就可能永远都忘不了那些日子。什么日子？他和他的旧情人恋爱的日子。别讨论这事了，赶紧做吧啊！我一看先行词是个时间，刘老师，脑子里面不就3个单词吗？时间 that which 和 when。对，不填 that 就填 which， 不填 which 就填 when， 赶紧填吧。我就说一句话，从句主谓宾都不缺，主语是 he， 谓语是 fell in love with， 是个动词短语，宾语是他的旧情人，从句主谓宾都不缺，非常齐全，填谁？主谓宾都不缺，很齐全，快点说填谁，快点说填谁，快 that 是不是主谓宾都不缺，填 that 在从句中不充当任何成分，没有任何意思，填 that。哎，填 when 也行啊，原来 when he fell in， 哎 that， 哎填谁？你别纠结了，我来讲好不好？知道题答案填的是，我先告诉你填谁好不好？ when 不填 that。为什么？为什么？好，开始讲为什么了。我开始讲了，同学们，你可要认真听哦。背打直了，精神抖擞，像疯狗一样瞪着眼，把眼珠瞪得黑眼珠都瞪出来了。开始了啊！我一看先行词是个时间，我脑子里面只有3个单词 ：that、which 和 when。并且如果你记得不错的话，还记得你们高中老师说过吗？说一般情况下 that 都等于 which， 记得这句话吗？那刘老师 that 什么时候不等于 which？that 什么时候不等于 which？ 我下面会讲。我只要没有讲的，你都知道 that 都完全等于 which。那就只有 that 就不写 which 了呗。好，所以我写出来 that 已经代表 which 了，同学们。好，第二个是 when， 所以这个答案不填 that 就填 when， 因为 that 等于 which 就仨单词 that which when， 不填 that 就填 when， 填谁呢？好，不讲课了，在这个地方来纠结一下，告诉我 that 是个什么词？那是一个窗帘，哟，把我的眼给我扎的，我这同学们，我这周围全都是灯。眼前一个摄像头，没有一个人，我一个人在表演，跟个大傻子一样。如果我们隔壁有人用望远镜来看，我觉得我是个神经病，这干嘛呀？没一个人，就在一个人表演呀。你以为一群人在听我讲课呀？没人，我对着摄像头给你自己表演的。那是一个摄像机，那是一台电视，那是一盏灯，那是一个窗帘，那它是个代词，咱们这能听得懂对不对？我不信你听不懂 that 是个代词 ，this、that 都是代词。那 when 是个什么词？when 是个副词。为什么 when 是个副词？ when 就是副词。你为什么是个男生？我妈生的呀，他妈把他生下来就告诉他说，孩子你是个副词。啊 when 是个副词 ，that 这个代词怎么啦？开始了，同学们啊 ，that 是个代词 ，when 是个副词。所以你看这个从句，主语是不缺的，谓语也不缺呀，宾语也不缺呀。本来 that 很积极 ，that 说我就要填在这，我就要填在这，我就要填在这。到这一看说哟，你主谓宾都不缺呀，我可是个代词哟。刘老师代词怎么了？好，让我们回想第1节课简单句，告诉我代词在句子中要么充当什么语？代词，要么充当主语，代词要么充当宾语，代词要么充当表语。是不是第1节课讲的？充当主语、宾语或表语。that 就是我要填在这，我要填在这，你看哟，你主谓宾都不缺呀，我可是个代词哟，要么充当主语，要么充当宾语，要么充当表语，你主谓宾都不缺，我在这干嘛 ？that 骑着共享单车回家了，生气了，人家考研去了 ，that 走了。我说那我能填吗？我可是个副词哟，我可是个副词哟。我不能充当主语，我也不能充当谓语，我也不能充当宾语，我也不能充当表语。那刘老师副词做了什么语？你不需要管，你只需要知道副词不能充当，副词不能充当主语、宾语、表语都行了。你管副词充当什么语干嘛？我还没讲呢。副词不能充当主语、宾语或表语，对不对？听懂了，老师？你看 that 回家考研去了。我说那我能填吗？我可是个副词哟。副词我也不能充当主语，我也不能充当宾语，我也不能充当表语。如果你缺主语、宾语或表语，我可充当不了哟。
父子唯唯诺诺来到这说呀，你可千万别缺主语。耶，果然不缺主语。说你千万不要缺宾语啊，你缺宾语我也不能填哦。耶，你也不缺宾语。父子说那就是我吧，我是个副词，我能填在这，我不能充当主谓宾，正好你主谓宾都不缺，也不需要我充当，就填我了。答案就填文。能听懂吗，朋友们？告诉你现在的疑问是什么？好，咱们整理一下头绪，你看有点乱了。刘老师，你刚才你不是那天讲过吗？说 that 在从句中不充当任何成分，没有任何意思，那是名词性从句，兄弟，你记错了，这是定语从句，那是名词性从句。那名词性从句和定语从句为什么不一样？不讲课了，我举个例子你就听懂了。我在家就是个家庭主妇啊，我也做饭，做的虽然不是特别好，是只会做俺们河南的炖菜，我也做饭呀，我也打扫卫生呀，我也给我儿子洗衣服呀。所以我老公都会说，每次我回家，我女儿一开门就说：“妈妈回来了，快抱抱。”130斤，比我还胖，你要抱着她说拎一圈，拎不动，得拎一圈的，拎得我们俩都趴下。妈妈抱抱，拎一圈。我在家的名字叫妈妈，我女儿叫我妈妈，说妈妈抱着拎一圈。我在给你上课，我也叫刘小燕，我不是妈妈，我是一个老师，我的任务就把课给你讲清楚就行了。哎，你见我说刘老师来抱抱，拎一圈，疯了你？你只会说刘老师这道题我不会，你帮我讲一下吧。刘老师我特别喜欢你，你这道题也帮我看一下呗。我写了一篇作文，你帮我改一下呗。对，咱们俩不一样。我给我女儿讲英语，她要气死。前2年我说她英语老师的重读音也读错了呀，气的呀！你的老师才读错了，我说我就是老师，你都教错完，你都是错的。哟，她生气了，说她英语老师发音错了，她生气。我女儿从来没听过我讲过1天的英语课，真的，连单词发音我们都不参与她的生活。我在家叫母亲，我在我老公面前叫老婆。我老公会说，我说的那个鞋你给我放到干洗店放了几天，你咋不给我拿回来？一会儿出去散步帮我拿回来啊。我说行行行，不忘，别忘了啊。那你能跟我说刘老师，我说的那双鞋在我们学校门口，一会儿你帮我拿回来啊，放到了床头。同样都是刘小燕，在我老公面前我是妻子，在我女儿面前我是母亲，在你面前我是老师，在我妈面前我是女儿。我也会撒娇，我也会给我妈妈编小辫子。都是刘小燕，在不同的地方扮演的角色不同，同样都是 that。在名词性从句中 that 不是个代词， that 只是一个引导词。在定语从句中 that 不但是个引导词，而且是个代词。啊，听懂了，刘二，我真听懂了。你再举个例子，来再举个例子，快点，1秒钟行不行？ My husband might never forget the days， 还是个时间，从句是得 spent， 填 that 还是填 when？ 快点，答填 that。为什么这个不能填 when 啊，刘老师？因为从句缺个宾语呀，度过了什么缺宾语呀 ？that 是个代词，可以做宾语呀。when 是个副词，不能做宾语呀。讲完了，我听懂啦，好弱智。对，所有从句都很简单，是咱们老师把它讲的太复杂了。讲完了，同学们，我告诉你现在的疑问是什么？你现在是不是很疑问？你的疑问是，你想不想知道为什么代词就能做主语或宾语？而副词就不能做主语和宾语，你想不想知道？为什么代词就能做主语或宾语，而副词就不能做主语和宾语？你想不想知道？想我们就说，不想就过。我想，我先告诉你，考研一定不考，考研一定不会考。请问为什么代词能做主语和宾语，而副词不能做？简答题5分，一定不考。你还想不想知道？啊，你还想知道啊？好奇心很重哈。如果你非得想知道为什么代词可以做主语和宾语，而副词不能做主语和宾语，我先告诉你，我真的不知道。好丢人啊！老师都不会，我一点都不丢人。我看过韩国人写的语法书，上面都说了，都没有说过为什么代词能做主语宾语而副词不能，没有，谁都没说过，谁都不知道。如果你想知道为什么代词就能做主语和宾语，而副词为什么不能，我教你一个办法，干嘛去好不好？在中国组建一个考古小队去一趟英国，干嘛去？考古挖掘去啊。至于英国政府让不让你在他们土地上乱挖，我就不知道了。挖呀，每天挖出来7、8个死人头，敲他的头，用考古专业小刷子把上面的灰给他扫干净，敲他的头。是不是你发明的英语？
快点，是不是你发明的英语？哦，这个头不会说话，再敲一个，是不是你发明的英语？快点，挖到87岁了，快死了，说到底是不是你发明的英语？我考研都等不及了。结果这骷髅头说，是我发明的英语，你有什么事吗？说快点告诉我，当年你发明英语的时候，为什么让代词就能做主语或宾语，让副词就不能做主语和宾语？为什么？快点告诉我。如果他告诉你为什么，你就知道为什么；如果他不告诉你为什么，谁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世界上哪那么多为什么呀？我女儿，我儿子问妈妈这个衣服什么颜色？我说黑色。为什么是黑色的？因为它是黑色的。为什么它是黑色的就是黑色的？哪那么多为什么呀？这个为什么那么为什么？同学们看这个字儿，读成什么？咱们中国的字儿出。你不是中国人吗？你告诉我这个字为什么读成出？我跟我老公讨论了很多次，这个字根本都不该读成出。读成什么我不知道，但它不该读成出。为什么？俩山。同学们，你家门前2座山，你咋出去啊？穿山甲呀，同学们，穿山甲是不是土行孙啊？还有这个字，同学们，人人横，这个字咱们读成中国人读成从，你咋不读成炕的？东北的炕多合适呀！你看一个小人一个小人字在一个字，是不是炕？这个字读成东北的炕多合适，为什么不读成炕，读成从？我怎么知道为什么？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问咱们的祖先吧，问咱们甲骨文发明那一刻，他为什么读成从不读成炕？这个为什么读成出？为什么不读成闷呢？门前2座山不是闷死了吗？啥风景也看不见呀。说完了，没有为什么，你听懂就行了啊！知道了，刘老师。那再做一道题让我感受一下。好，再做一道题，速度快点来嘛哈！填谁？上次我在哪讲？我说速度快点，赶紧说填谁。第一排有个男生就这样 ，You had better, you had better， 你最好，你最好 ，You had better， 还不要有 some reasons， 你读这干嘛？你疯了没吗？你看看先行词不都行了吗？你看看从句不都行了吗？一看先行词这个原因，脑子里面只有俩单词 that 和 why。which 已经被 that 给吃了，填谁呢？从句主系表都不缺，样样齐全，所以不能填入一个代词。答案填的是个副词 why。那再来一个吧，同学们。You had better have no reason。哦，又是个 reason 同学们，还是这俩单词，填谁呢？从句是 sound perfect， 从句显然缺了一个主语，那填副词肯定不行，因为副词不能做主语哦。填谁？代词 that。我听懂了，老师啊。没关系，再做2道也不多，别生气，别急，急什么呀？慢慢来。这是什么东西 ？millionaire 认识吗？百万富翁是个人，人都是人。所以这3个单词要么填谁？人 who， 要么填谁 whom， 要么填谁 whose。指那不就是仨吗？ that 完全等于 who， 所以我没有说 that 了。哦，是个人，那填谁呢？从句是 fall in love with， 是爱上了大雁。从句显然缺个主语，你看嘛，穷句缺主语，填谁？肯定需要填入一个代词。who 和 whom 都是代词呀 ，who 是个形容词呀，对吗？谁的是个形容词呀？它肯定不行。那填 who 还是填 whom 呢？填 who。好，来大声说为什么不能填 whom？ 因为 whom 是一个什么词？它也是个代词，但是 whom 只能做宾语。whom 也是个代词，但是 whom 只能做宾语。who 既可以做主语，又可以做宾语。哦，听懂了，老师。第2句话是。还是个人，填谁呢？主语是大雁，谓语是 fall in love with， 缺宾语，刘老师这个是缺宾语，填谁呢？填 who 和 whom 都可以呀。讲完了 ，who 既可以做主语，又可以做宾语 ，whom 只能做宾语，那缺宾语，它2个不都可以吗？刘老师，是呀是呀。第3句话是，还是个人，那填谁呢？从句不缺主语，从句不缺谓语，从句不缺表语，主系表都不缺。那从句主系表都不缺，填谁呢？从句主系表都不缺，填从句主，反正呢 who 和 whom 都不行了，因为 who 和 whom 都是代词，代词要么充当主语，要么充当宾语，要么充当表语，那你主系表都不缺，那 who 和 whom 肯定都不行了，那填谁呢？不填就没了，填就只剩了一个 whose。铁锤 is a millionaire whose father is impoverished。哦，就填 whose 有点修饰 father。铁锤是那个父亲特别贫穷的百万富翁，也就铁锤是富1代，不是富2代，是吗，同学们？好嘞，结束了。我前一段看到一句话叫寒门
再难出贵子。我很恶心这句话。所以你千万不要因为自己穷，因为了这句话再也不去拼搏了。说上不来很正常，穷这个寒门再难出贵子吧。他们就现在这个社会的主干力量，包括你见的所有的中国的企业家、大企业家，就是70后、80后的人，就现在这个社会最主力的人员。他们你留意一下，至少70%都来自于农村的人，经过自己的拼搏，在35岁、40岁走到了今天。我说的对吗，朋友们？所以什么寒门再也难出贵子了，只是你一个不奋斗的理由而已。所以我前一段看了一本书叫《武则天》，看得我心潮澎湃。武则天从开始都受到了很多的限制，因为她进宫之前就被一个人给她算命，说她以后会取代李唐的天下，所以她进了宫以后，李世民特别的排挤她，所以李世民其实很喜欢她，他一直到最后都是个才人，武才人嘛。然后李世民去世以后，把他送到一个那个寺里边去，最后李治把他接回来，大臣们都反对他，追杀他，弄他，死他。最后到了皇宫里边，那大臣还是在修理他，因为说他会取代李唐天下。所以武则天从生下来都被一个镣铐给套着，就像孙悟空的紧箍咒一样被约束着，依然成长成真正的中国唯一的一个女皇。所以我就想说，如果我们条件特别好，也不一定是件好事。所以家庭条件好的孩子可能也失去了奋斗的动力。如果你穷，如果你没有那么富有，你又想改变，这就是你奋斗的一切动力。所以很多人问我说：“刘老师，你为什么那么奋斗？你为什么那么努力？”穷。所以贫穷就是我们奋斗最好的理由了。穷人想过上好日子，等天上掉馅饼呢，只能靠个人拼搏。说的对不对，同学们？我前一段爬泰山，在太阳，他说刘老师让我坐着那个缆车上去，坐着缆车下来，那我还爬个猪头啊！人生的过程不就是见识更美的风景吗？人生的过程不就通过自己的奋斗见识到最美的风景吗？是不是，同学们？所以人人都要做富二代不可能，总有人做富一代，你就是你们家的富一代，好吧？又讲了3道题，刘老师你不用举例子，我都已经完全听懂了。好，完全听懂了，来记笔记吧。刚才咱们不是讲的是到底是谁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用法吗？谁决定的？谁？我猜你说的是从句。我是不是特别了解你？我猜你说的是从句，是不是从句？同学们只看从句能做题吗？只看从句，同学们应该只看从句。You are late， 从句很齐全，什么都不缺。别看啊，那填温不行吗？温也是个副词呀。从句主系表都不缺，我填温为什么不行？也行啊。那为什么不填温，填的是 why？ 因为前面是 reason 啊 ，reason 啊，原因啊，原因里边就没有温啊。所以到底是谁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用法？只看从句不行，我们还要看一下先行词。所以我每一次都是这么讲的，你听我是怎么说的？我一看先行词是个原因，我脑子里面只有2个单词 that 和 why， 填谁呢？让我看看从句吧。我一看先行词是个原因，让我看看从句吧。所以我看了2个位置，到底是谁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用法？小一先行词，小一先行词，小二引导词在从句中能够充当的成分。我讲得清楚吧？小一先行词，小二引导词在从句中能够充当的成分，共同决定了定语从句引导词的用法。好，写完以后抬头，这节课最高潮的时间终于来临了，开始了啊！该擦鼻涕擦鼻涕啊，该把奶茶喝完赶紧喝完，开始了啊！到底是，就是我已经听懂了你在讲什么，他们听好认真听哈。刚才咱们说的是定语从句的引导词是按照先行词的种类分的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5类，这不讲的吗？这种分类方法的优点是缩小了选择的范围，我们不是从8个里边选一个，我们变成是从3个里边选一个。
人就这3个呀，物就这3个呀，时间就这3个呀，地点就这3个呀，原因就这3个呀。对，这种分类方法的优点是，只是缩小了选择的范围，从3个里边选一个，但是我们依然无法得出正确答案。那这是3个呀，选谁你不是还是不知道吗？那你告诉我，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什么的标准来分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几类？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什么的标准来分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几类？我提醒一下好不好？你看 that 就是个代词，所以当你在填 that 的时候，从句要么带缺个主语，从句要么带缺个宾语，否则 that 不填。听得懂刘老师？你看 who 就是个代词，只不过是指人代词。当你在填 who 的时候，从句要么带缺个主语，要么带缺个宾语，否则 who 也不填，因为 who 是个代词，它的性质决定了要么充当主语，要么充当宾语。那你主谓宾都不缺，那 who 肯定不填呀。你看 where 就是个副词，所以当你在填 where 的时候，从句主系表主谓宾都不能缺，因为 where 是个副词，不能充当主干成分。对呀，刘老师。所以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什么的标准来分类？ that 是个代词哟， who 是个代词哟， where 是个副词哟。引导词本身的词性，是不是同学们？好，记笔记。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引导词本身的词性来分类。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引导词本身的词性来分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3类。不是2类吗？你先别问。定语从句的引导词还可以按照引导词本身的词性来分类，一共把引导词分成3类。小一，代词。小括号，在从句中一定要充当主语或宾语或表语的成分哦。小一，代词，在从句中一定要充当主语或宾语或表语的成分哦。如果这个从句的主谓宾很齐全，一定不填它们，因为它们代词呀。有4个单词 ，who 和 whom 是指人的 ，that 和 which 是指物的。所以这4个单词，无论你在填谁的时候，从句要么带缺个主语，从句要么带缺个宾语，否则这4个单词谁都不会填，因为它们是代词，它的词性决定了它在从句中要么充当主语，要么充当宾语，要么充当表语。2，什么词？副词。副词到底充当了什么成分我也不知道，反正在从句中不能充当主干成分。小2，副词，小括号，在从句中不能充当任何主干成分。所以当填这仨单词的时候，从句一定不能缺主语，从句一定不能缺宾语或表语，缺一个，他们3个谁都不能填，因为他们是副词，副词不能充当任何主谓宾。还有一个是总共8个，还少一个呢嘛，这7个还差一个。小3，形容词，在从句中修饰离它最近的那个名词。小3，形容词，在从句中修饰离它最近的那个名词。who 字，谁的？所以咱们高中老师为什么分成2类？他把 who 字归成了这一类。但是我觉得这样讲不是很清楚，所以我把它分成3类。分成3类，我们这样讲更清楚一些。好，都写完了。所以有人再问你，定语从句的引导词分成几类？你要问那个人说，你想问他按照什么标准分的类呢？如果按照先行词的种类来分呢，就分成5类啊：人、物、时间、地点、原因。如果按照引导词的词性来分，就分成3类啊：代词、副词、形容词呀。这就是行家。所以你下次来我们的应聘英语老师告诉我，你就这么来讲课，好不好？来，1、2、3，过，结束了，同学们啊。刘柔，你现在干嘛？现在要做题呀，疯狂的回答问题，疯狂的时刻来临了，同学们。好，我负责出题，你负责说答案填谁，好不好？好不好？开始了啊！现在没有题，我用嘴来说，你负责先填几个，咱们再做实际的题，好吧？第一句话写的是，来开始。我一看先行词是个人，我一看从句缺了一个宾语，填谁？先行词是个人，从句缺了一个宾语，填谁？
who 和 whom 都可以。你太慢了，同学们，来加快速度啊！我一看先行词是一块手表，先行词是一块手表，我一看从句缺了一个主语 that which 都可以。你太慢了，再来一个同学们啊！我一看先行词是因重庆，因重庆，我一看从句主谓宾都不缺 where。你说对了吗？我一看先行词是一个因2025年，先行词是因2025年，我一看从句主谓宾都不缺 when。我一看先行词是因2025年，我一看从句缺了一个宾语 that which 都可以。我一看先行词是个原因，我一看从句主谓宾都不缺 why。我一看先行词这个原因，我一看从句缺了一个主语 that which 都可以。我一看先行词是一个水杯，我一看先行词是一个水杯，我一看从句主谓宾都不缺，水杯主谓宾都不缺，填谁 that which 肯定不行了，因为 that which 主谓宾都不缺都不行。那指物的不就仨单词吗 that which 和 whose， 那 that which 不行了，不就填 whose 了吗？所以当先行词这个水杯从句主谓宾都不缺，只能填 whose。我反应慢了，刘老师，你再说我一定说的对。我一看先行词是悠悠，我女儿。我一看先行词是悠悠，我一看从句主谓宾都不缺 whose。说对了，因为主谓宾都不缺是个人 ，who 和 whom 都不填，只剩了 whose。你不填 whose 都没有词可填了。好，我听懂了，老师，快练习几个句子。好，咱们先练习几个句子。先把刚才那2句话写完，好不好？第一句话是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被扔掉了，还记得刚才那句话吗？还记得哈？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被扔掉了。我的水平太差，我先写谁？我先不写引导词，我老写不对，同学们，这是 rose。引导词先不写呀，老写错，同学们。夜莺用生命换来，夜莺 the nightingale 交换。是不是已经换过了 exchange 的，用他的生命 with his life。 The rose 横线 the nightingale exchanged with his life。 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被扔掉了 worse 扔掉，垃圾场还会写吗 dump done。 好，讲完了。这个单词我在词汇班讲的是当铺，你看 dump 特别像当铺，所以当你把很多东西放到当铺里边的时候，很多东西都忘了赎回来了。所以你放到当铺里边，一定不是你特别需要的东西，一般都是你抛弃扔弃的东西。当铺抛弃扔弃。来，1、2、3，快点，填谁？还先行词是个物，脑子里边就有俩单词，不填在的就填 whose， 因为在的等于 which 呀，不填在的就填 whose， 填谁？请问从句缺主语吗？不缺。请问从句缺谓语吗？不缺。请问从句缺宾语吗 ？With his life 是不是宾语 ？With his life 当然不是宾语了。为什么？因为介词短语不能做宾语呀。哦，那肯定是夜莺交换了什么？这个地方缺宾语，刘老师缺宾语就填谁 ？that 呀。来，1、2、3，大声读一遍，结束了。The rose that the nightingale exchanged with his life was dumped。夜莺用生命换来的玫瑰花被扔掉了。走喽，再来一句，同学们，快点，是吧 ？exchange 是缺宾语，对不对？好，第2句话，同学们写的是。我喜欢王子送给我的珠宝，主语是我，谓语是喜欢，宾语是珠宝呀。我怎么不会写珠宝啊？我说不会写，你就别告诉我们 jewelry 了，假装不会。我喜欢王子送给我礼物 present， 才背的功夫熊猫里面的刘老师。对呀 ，I like the present。同学们，我的水平太差，引导词先不写。王子 the prince 送给我 sent to me。快点，1秒钟填谁？先行词是个物，不填在的就填 whose 呀。看从句缺不缺成分，缺就填在的，不缺就填 whose 呀。从句不缺主语很明显，从句不缺谓语很明显，缺宾语吗？这不还是介词短语吗？缺不缺宾语？大声说缺，因为介词短语不能做宾语，并且他们听，不光是介词短语不能做宾语，并且宾语一定是谓语动作的承受者。是不是咱们讲了吧？主语一定是谓语动作的发出者，如果有宾语的话，宾语一定是谓语动作的承受者或接收者。
说刘老师，我送你一个东西。我说你送我什么？你说给你。我说你送我什么？给你。你送我什么？给你。所以给 to me 是不能做宾语的，因为宾语必须是谓语动作的接收者。送的是什么东西？他在说个东西，所以缺宾语。答案填的是大声说 that， 讲完了。I like the present that the prince sent to me。缺宾语，所以填的是 that 呀，跟刚才那个交换是一样的呀。好，咱们下面用嘴自己举2个例子，你来做个试试，好不好？我喜欢家里有钱的男生，是吧？一嫁就嫁个有钱人。我喜欢家里有钱的男生，所以我今天一定要说一句话：我婆婆为什么不喜欢我？我跟我老公结婚的时候，因为她觉得她儿子长得很高、很帅，研究生读得很好。他们家的有个妹妹，他们家几代人的独苗。是不是得娶一个家里条件特别好的，爸妈最好是都有工作的，有几套房子给我老公留下来的人？是不是这个样子的？他们你有没有想过你要嫁一个什么样的人？你想过没有？很多上一次我侄女儿，我们老家有个侄女，让我给她介绍男朋友，读研究生现在是。我说你有什么条件？她摆了一堆，把我听的呀，我都想把电话线都给她掐掉。哦，没有电话线，现在是要求男生在1.80米左右。父母都得双方都有工作，身体健康。3，一定至少有2套以上的房子。4，这个男生一定要很体贴。5，这个男生一定要很有上进心。6，长得一定非常帅。7，一定是211以上的研究生。还有呢，我最后都听不懂了。我刚才来记个笔记，写一下1、2、3走，后来写了10几了，写不下了，知道吗？你看我都记住这几条，后来还多呢，多得很。好像他跟他有个共同的兴趣爱好，很浪漫，哄他玩，还要会唱歌，还要喜欢健身和运动，身材特别好，还要。同学们，我就想说一句，你以为你是刘嘉玲啊？要求别人是梁朝伟？照照你那个镜子，问问你会什么？还要求别人这样好那样好这样好？有这么优秀的男人，全世界的女人都想嫁给他，还轮到你呀？连男人都想嫁给他，我跟你说。还体贴温柔，整天陪着你，还得有上进心，这个事是怎么可能实现的？每天陪着你就无所事事的人，又有上进心，事业有成，他都得出去打拼，他咋陪你？分身术呀，做个假人天天在家陪着你呀。所以我都在想，有时候人真的很搞笑，对自己什么要求也没有，对别人总要求东要求西。所以我前面举了一句话，是不是很好？我们的问题总是在于对别人要求的非常的严格，而对自己过分的宽容。所以我告诉你什么叫自律，你不用想自律的，你就想对自己稍微要求严格一些，对别人稍微宽容一些，这个世界该有多美好呀！我举个例子吧，同学们，咱们俩今天约好去跑步，比如5点钟约的是跑步，5点说在操场门口见啊，5点跑步，结果我迟到了10分钟，你会怎么样？你会这样说：哎呀，看吧，小样，都说了5点，你看你又耽误了10分钟吗？那个谁，那铁锤都吃完都回来了，你看就等你10分钟。我说别生气了，别生气了啊！怎么不生气嘛？上次还等你呢，去年那个时候还记不记得那天咱们去约会不是还是我等你的吗？那天爬山是不是也是我等你的？呀，气的呀，跑个步整个跑2圈时候一直跟他唠叨的，跑完气也没消。咱们如果这个样子呢，咱们俩约好5点钟跑步，结果5点半你来了，你迟到了半个小时，你会怎么说？你会这么说呀？小燕，对不起，我迟到了半个小时，我以后再也不迟到了，不要生我的气，快点跑步去。轻易的原谅了自己。你咋不骂你自己呀？迟到了半个小时是个人吗？你看，我们总是对别人要求的很严格，对自己却过分的宽容。你就换回来一下都可以，对吗？如果别人曾经做过对不起你的事，伤过你一次心，原谅他吧，对自己要求严格一些些。哇塞，我真正想象不到这个世界该有多美，同学们。我也在犯这个错，所以我尽量在对自己稍微要求的严格一点，对别人稍微松散一些。是吗，同学们？还要求嫁个这人那人，照照镜子看那个样子嘛，嫁这个嫁那个。岔题了，同学们。哎，来1、2、3，我喜欢家里有钱的男生。哎，举个例子嘛，就举个例子，1、2、3，喜欢就写 like 吧，刘老师。我喜欢家里有钱的男生，你喜欢的可不是一个男生哦，家里有钱好像你都喜欢呀 ，boys。你脑子不会显现放到这，家里有钱，家怎么会有钱的？谁有钱？父母有钱吧？
parents are rich。换个单词吧 ，wealthy。wealthy 的意思是富有的。好，来吧，1、2、3，填谁？快！先行词是个人，不填 who 就填 whom， 不填 whom 就填 whose。从句不缺主语，不缺谓语，不缺表语，主系表样样齐全，填的是 whose。I like boys whose parents are wealthy。好，举了3个单独的例子。下面干什么事儿？下面咱们就直接看黑板，直接说答案填谁，好不好？一看先行词是个东西，房子。从句主系表都不缺，主系表都不缺。物从句主系表都不缺，填谁 ？whose。对，你不用看前面这一坨。所以我小时候做那个这种题，我都要读半天。Watch out， 小心 ，Do not get too close to the house。什么 roof？ 你读前面干嘛呀？看完先行词，看完从句答案不就出来了吗？你读那么多干嘛呀？好，再来一个。先行词是 that day， 你脑子里面已经定了，要么填 that， 要么填 when， 填谁？从句不缺主语，从句不缺谓语，从句缺宾语吗？如果从句缺了宾语就填 that， 如果从句不缺宾语就填 when。从句缺宾语呀，他的儿子到达了，差个宾语。同学们，我告诉你，他不缺宾语，因为咱们说句子只需要具备主谓，没有说句子必须具备宾语。但是刘老师，我怎么知道？那听你这么说，那我怎么知道谁缺宾语谁不缺宾语呢？对不对？你又说句子必须具备主谓，那有些有主谓没有宾语你就说缺宾语，有时只有主谓没有宾语你就说不缺，那我怎么知道缺不缺？基础好的同学可以用什么来判断？可以用及物和不及物动词来判断。arrive 这个单词是个不及物动词，不及物动词就是后面可以不跟宾语呀，不缺宾语呀，所以答案填的是 when 呀。那刘老师，那如果我的基础很差，我分不清及物不及物怎么办？分不清及物不及物，用中文意思就能判断出来。同学们听我说几句话，你听缺不缺宾语？第一句是：假如你家开了一个小卖部，在楼底下，在我们家小区门口，我经常去你们小卖部看东西，但是从来不买。后来你实在受不了了，因为我每天都去，都要待2个小时。你就说：这位女士，请问你想买什么？我就说我买。缺宾语吗？这位女士，你想买点什么？我买。说呀，我买啊。你看你在等宾语出现，就你在从内心在等你买什么，所以它缺宾语。你听这个缺不缺宾语？听你缺不缺宾语哈？小燕老师笑了，他笑了。看，你不会等宾语，他笑了，就是看刘小燕笑了呗。你看他不缺宾语，对，用中文都能判断出来缺不缺。你再看这句话，他的儿子到了，同学们，他儿子到了，刘小燕到了，快点欢迎刘小燕，我妈妈到了。你看不缺宾语，很齐全。对，你不会期待宾语的出现的时候，就说明它不缺宾语。答案填的是 when。好，再来一个。I think Diane is a teacher。先行词是个人，人只有3个单词 who、whom、whose， 填谁呢 ？Can help you。不缺主语吗？里边多明显缺主语 who。讲完了，就这么快呀，同学们。The reason， 快点，同学们 ，the reason。不填在的就填 why， 看从句缺成分吗？从句的主语是 I， 谓语是 am writing， 宾语是 to you， 缺宾语吗 ？I'm write to somebody， 给某人写信 ，write to somebody 给某人写信。从句不缺主语，不缺谓语，不缺宾语，宾语是 you 呀。write to somebody 给某人写信，主谓宾都不缺，所以填的是 why。没问题哈，好，继续来。those 人，不填 who 就填 whom 就填 whose， 仨填一个，一看从句都缺了主语。你看嘛 ，want to 缺主语 who， 就这么快呀，同学们。我的高中毕业，我从来都填不对，同学们，一会儿填的被老师骂成猪头一样，同学们。1、2、3，return to the small town， 小城镇，小城镇不是个地点吗？不填 where 就填 that 呀，从句不缺主语，从句不缺谓语。他长大了 ，as a child， 他作为孩子长大了，缺宾语吗？就是 grow up 后面缺宾语吗？
他长大了，大雁长大了，我的女儿长大了，不缺宾语，所以它现在是 where， 没问题吧？好，来也继续来进行。好，继续来进行先行词的难点。好了，咱们先不讲先行词的难点，咱们已经讲完了定语从句的引导词。咱们第一个讲的是定语从句的构成，咱们第二个讲的是定语从句的引导词。都听得懂了吧？分成5类，分成3类。定语从句的先行词